好，我现在开始录影了。现在是2009年12月31号，最后大概2到3分钟左右。我们在尝试过很多地点之后，我们今年选到我们国中同学家的楼顶，来看一下，从这个角度来看一下101。那可想而知呢，在全台北市区每一个角落，每一个可以看到完整101的地方，都挤满了人潮。这边是国泰世华，在过去美丽华好像已经有在放烟火的样子，在其他各个大楼也不时在绽放的烟火。底下我们是站在它顶楼的楼梯上，那底下人群当然也是人潮满满的啊，还有人在开酒会之类的。那我们目前镜头，我今天有带脚架，但是呢，就是这空间比较窄，我们还是用手拿好了。好，我们就来看一下这最后倒数几分钟的时刻。妈，你要照特写吗？没关系，我不知道你可以照特写，或者是照一个人照全景，一个人照特写。啊，你全景，那我就尽量找特写的地方。快要接近了啦，应该59了。它应该灯会在59分会全关吧。好啦，现在开始关灯啦！现在59分，开始倒数最后60秒。好啦，大家开始可以现场听到大家欢呼的声音。哦，各个地方、各个角落，我好喜欢恐怖哦！所有可以看到101的地方，都是人群。哦，我们尽量把广角放到最大。已经有人开始倒数了，大概30秒左右。好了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好了，哇，明显可以听到声音有 delay。我要尽量不要从镜头来看101的烟火，我要直接从肉眼来看。对啊，肉眼光是看到了。哇，这个好。这距离101大概300到400公尺的地方所看到的景象，这是从东北方看，哇，现在喷出来红色跟绿色烟火。我们这个角度刚好是东北向，所以就不会看到烟雾，刚好东边吹的是东北季风。好，哇。哇！现在又从顶部开始继续发射。台湾 UP 的字样已经出现了。哦，又从顶部开始发射出来。哦。
好了，好，应该差不多就是今年度的烟火秀了。好，2010台湾 UP 这辆已经昂然出现在101大楼最顶端。好，底下也爆出了热烈的掌声。哦，还有哎。大家还在等，到底有没有后续的发展呢？刚刚差点掉下去。哇！好了，灯光已经重新打开了。好了，101台湾 UP， Another decade has gone。